好，这次的莫兰蒂台风横扫南部地区，但是呢，在北部地区这次还是受到外围环流的侵袭。今天上午9点多，新北市新庄的中正路上就有一棵3层楼高的路树，抵挡不住这个强风的吹袭，连根拔起，不仅阻挡了交通，也压到了3辆机车。而在台北市也有2棵路树倒下，幸好没有人员伤亡。 新庄的交通要道中正路，远警忙着指挥交通，因为莫兰蒂带来强风，原本耸立3层楼高的路树竟然横躺马路中央。大树倒塌，不仅阻碍交通，停在人行道上的3辆机车也被波及压倒在地。还好意外发生时，行经的车辆及时闪过，没有造成伤亡。 公所人员把大树截断，一一载上车。原来是因为这棵树树根浅，抓地力不足。尽管事先修剪枝叶、挖深地基，依旧抵不过强风的吹袭。今天真的是因为风太大了，所以就是突然的强阵风，可能导致它就是树木有断掉这样子。 而北市树倒也是一件接一件，像是文山立行国小旁，一棵直径1公尺的路树应声倒地，砸中路边红色轿车，连立法院旁的榕树也被连根拔起，不偏不倚倒在一台行进间的宅配货车上。台风持续发威，路树撑不过一一倒地，民众可要当心注意。民讯综合报道。